我们的记者从昆明市公安局杨宗分局了解到，目前奔驰车的驾驶人已经被刑事拘留。办案民警证实，奔驰车在通过杨宗收费站时插队，虽然双方车辆并没有发生碰撞，但是奔驰车的行为引起了车主间的肢体冲突。奥迪车上的人乘车人员笑了，跟奔驰车的车主发生吵架，然后呢发生了一定的肢体冲突。民警说，当时双方被围观的车主劝解，各自开车上路，之后奥迪车停到了高速公路的应急车道上。奔驰车驾驶员他自己的陈述呢，都是想停下车了向对方道歉，然后他就在车两辆车并排的时候就把车停下来了。双方停车之后没多久，老人被撞的悲剧就发生了。奥迪车呢一起呢都没同行的另外一张车就靠到奔驰车前面，就把奔驰车就围，就车头去停的车围着奔驰车，双方两辆车上的人就下了，拍到奔驰车的玻璃。我记驾驶员讲呢，当时比较害怕，因为当时车上只有两个人，都是驾驶员，拉着一个未成年11岁的德尼尔。奔驰驾驶人向民警陈述，当时他因为害怕想尽快离开现场。那所以当时呢他就往后倒车，再往前就驶离了现场。在这个过程当中呢就没注意到一些情况。那事实上他只要他往前车往前走的时候，就已经把一个人员拖入车底。奔驰车驾驶人随后报警自首，因涉嫌以危险方式危害公共安全罪，奔驰车驾驶人被刑事拘留。6563条形。